睡不着觉，然后刚睡着就感觉有人掐我脖子，我出不来气儿，就那种濒死的感觉，就好像有人拿被子蒙着我的脸不让我出气儿那种，就那种感觉特别害怕。咳嗽不止，原因几何？长期慢性咳嗽，你该怎么办？对于任何一个咳嗽的病人，我们都要去查原因，每个人原因就是不一样。敬请收看本期职场健康课，诡异的咳嗽。同学们好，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您收看由鲁南制药舒尔佳独家冠名播出的职场健康课。舒尔佳减脂减肥，健康到家。咳嗽在我们的日常生活中真的是太常见了，几乎每个人都会遇到。而我们接下来马上要认识的一位患者，这位患者他不仅咳嗽得非常的严重，而且他咳嗽的时间相当长。一起来看一段短片。一节课45分钟，差不多有30分钟都已在咳嗽。36岁的王女士是一位教师，最近4年，每到入冬前，她就开始咳嗽不止。每一年一到9月份、10月份，我必然开始有一次感冒，之后就必然开始咳嗽，一直持续到第2年可以穿单衬衫的时候，我就不咳嗽了。每次咳嗽的时候，基本上就是喘不上气儿吧，别人说的那种眼冒金星。每次咳完之后，头上也是汗，然后身上也是汗，后背也是汗。我经常就抱着肚子，就是因为老咳，其实而且是干咳呀，老咳的就觉得那个肚子特别疼住。起初，王女士还以为是感冒导致炎症，于是开始服用消炎药，但咳嗽的毛病依然不见好转。因为咳嗽的问题，王女士也感受到学生与同事的压力。白日依山尽，黄河入海。我们的老师经常咳嗽，不好意思。那一回我们的老师咳得太厉害了，然后呢，我们就换了一个其他老师给我们上课。我们也都特别担心他，然后也是怕他上课有影响，所以也都推荐了一些管用的药啊，然后还有一些医生的药方什么的。甚至还有些家长会通过微信含蓄地向王女士提出劝告。有的人家长会给你发一些微信啊，或者发一些什么东西给你分享一些看病的这种方法。其实但也有人会担心我是不是什么肺结核呀，或者是有传染性的病。白天咳，一说话就咳。每次看到大家的关心，王女士也是有口难言。医院她去了不少，药也吃了不少，止咳糖浆恨不得整箱的买，可是都没有用，甚至很多药量自己都翻倍的加大用量。有的时候为了能让我差不多保持相对久一点的不咳嗽，我又吃着一种止咳的那个药，那个止咳的药它里面应该是有一种什么冰片的含量吧，我吃完那个之后我就能够坚持20分钟、30分钟。但是这种治标不治本的方法，反而更加剧了王女士的痛苦。他那个药吃完之后，虽然能暂时压制你的咳嗽，但是你因为在一直说话，他那个药里面有一种那种特别奇怪的刺激的味道和那个凉气，每次都会呛得我眼睛流眼泪。吃完之后舌头是乌黑的，然后第2天你会觉得你的舌面都特别干，特别疼。吃了很多药还是不见好转，这可急坏了他的家人，到处托朋友寻找止咳的偏方。大蒜放蜂蜜，看着挺管用的。你看你老咳嗽，听别人说吧，给他熬了点蒜煮蜂蜜，喝上还咳嗽。后边又听别人说，梨里的倒点蜂蜜煮上吃也不抵好。还有烤橘子，把那橘子跟火上烤的糊了以后，光吃里边的，
也不低哈，想了老多办法。川贝吃了很多，也差不多买川贝得买了2、3千块钱吧。不过说也奇怪，王女士在白天狂咳不止，但到晚上症状就会悄然减退。我晚上从来不咳嗽，基本上晚上只要我一睡着了，我可以正常睡觉，没有任何的对我睡眠没有任何的影响。就这样1年又1年，随着季节的更替，王女士的病情就像节气一样，每每如约而至。我觉得我挺小心的了，我一般9月份我都会比别人穿得更厚，然后那1个月我都会更加注重保养，别让自己感冒。但是很神奇的，每一次就会在这个月开始咳嗽，然后每年一到10月10几号，就国庆节一过完，我就开始把空调打开，我得保证我们家温度在26度，低于这个温度，我的咳嗽就会非常剧烈。慢性病情极大地限缩了王女士本就有限的生活空间。患病以来，她害怕咳嗽会影响别人，也就不太敢去书店、图书馆看书。社交范围只剩下单位与家2点一线。不仅如此，剧烈的咳嗽也曾给王女士带来了难以言表的窘迫。有2次，她在出行中甚至因为咳嗽不止而导致呕吐失禁，不得不临时请假回家。这也让王女士倍感压力，这种种的影响已经在不经意间改变着王女士的生活。慢慢的，王女士似乎已经认命了，直到一个朋友突然离世，让王女士再一次意识到咳嗽的恐惧。我有一个非常亲近的一个朋友，因为肺癌去世了。他之前身体特别好，春节的前一天晚上，我们知道这个消息的，然后很快3、4个月人就不在了。他之前会有咳嗽。王女士怀疑自己患上了严重的肺部疾病，急忙前往医院接受检查。最开始就去查了肺，医生说没有问题，说肺挺好的。那我就说那怎么一直咳嗽呢？虽然排除了肺部的问题，王女士依然没有放下心来。听到别人说咳嗽有可能跟过敏有关，王女士赶忙又去医院检查过敏，但是检查的结果出乎意料，只有蟑螂1级过敏，但是医生说了，这个跟你的咳嗽没有任何关系。那会儿已经有点懵了，我就觉得反正不管怎么查，好像都查不出来原因是什么。在排除了众多潜在的疾病可能之后，王女士有些不知所措了。她不知道自己到底出了什么问题。哎呀，这个王女士这种病情呢，我们都特别的替她感到着急。是她一咳4年，那么她到底是怎么回事呢？我想还是请出我们的专家来给我们解释一下。现在就让我们有请今天的主讲专家，中日友好医院呼吸与危重症医学科1部主任医师苏楠，有请苏医生。苏楠，中日友好医院呼吸与危重症医学科1部主任医师，中华医学会变态反应分会呼吸与过敏性疾病学组副组长，中国医师协会呼吸医师分会哮喘与变态反应工作组副主任委员。那我们在揭晓这个答案之前吧，我们先来说一说这个基本的道理，咳嗽到底是怎么回事？它是怎么引发的呢？从医学的角度上来讲，其实咳嗽是一个防御性的反射啊。人的这个气道是有一个自己的一个防御功能的，就它对外界的一些任何的刺激，然后呢，任何的异物进到气道里头，它的自然反射就是咳嗽。就是说你受到刺激了，它就是要咳嗽，要不然你不咳嗽，这个东西进去了，要越掉越深，掉到你的下气道里边，就会出现更严重的问题。所以人的咳嗽是个反射。那如果这个人是没有咳嗽反射了，他反而会得很多的疾病，就进去的东西出不来了，痰也出不来，进去的异物、进去的病毒细菌也咳不出来，所以呢，咳嗽是正常的，但是过度就是疾病。如果你咳嗽咳大发了，咳的时间太久了，
啊，对你的气道黏膜造成了损伤，或者是持续的损伤，那就可以成为一个疾病。所以这个咳嗽像您解释的，它其实是一个人体的一个正常的生理的反应哈。是的。但如果这个咳嗽太严重或时间太长，它就成为一种病了。是。因为咳嗽也分很多种，我们今天要特别想关注的，尤其是王女士的这个病例，就是慢性咳嗽，因为她一咳4年嘛。所以慢性咳嗽怎么来定义？咳多久它就算是一个慢性病呢？从咳嗽的病程上来划分的话，它分为急性咳嗽。急性咳嗽多数见于那种就是感冒以后，一般来讲都是大概3周以内，然后它也就好了。然后我们把它叫做一个急性咳嗽。但还有一种呢，就是叫亚急性咳嗽，就是3周到8周之间。像这种呢，就是多数是见于那种前期是病毒性感冒。然后呢，对你的气道造成了一些损伤，你的气道黏膜要修复，这个修复的时间大概是6周左右。但是还有一些人就是超过了8周还在咳嗽，我们把这种超过8周以上的咳嗽，把它定义为是慢性咳嗽。慢性，那不停的咳嗽会有什么危害呢？慢性咳嗽常见的危害，如果我们按照系统来划分的话，比如说它对心血管系统的影响，我们可以让它心律失常。然后可以让血压有波动，然后对消化系统的影响来说的话，可以让人有就是疝气，或者说内脏的下垂。你咳嗽大发的话，那对神经系统可以让人觉得头晕，可以有晕厥，还可以有焦虑。那对肌肉系统，就咳的时候咳大发了，肌肉抻着了，它会有一些肌肉的疼啊，对，或者说有一些人老年人咳大发了，骨折了。肋骨骨折了，就像这些危害都是咳嗽带来的，所以我们咳嗽不是小病，应该是查找它的原因。那像王女士，她一咳4年，我觉得这有点超乎我们的一个常识了。就什么原因能让她一咳那么久呢？它肯定是一个慢性的一个病因，没有被发现，这个病因持续存在，导致她一个咳嗽。那像这样的人，除了像你说的，还要查了气道的一些检查，查了过敏等等，他可能还要查相邻的脏器。我经常给病人开玩笑，就说我们的气管在中间，它还有楼上的，楼上是有鼻子、嗓子、耳朵，就说喉咽部啊，它要是有问题的时候，也会让你的气管会反应性增高，会咳嗽。对。那除了我们的气管以外，我们还有邻居呢。我们前前后后还有脏器呢，比如说跟我们挨得最近的就是食管和胃。那如果它有问题的时候，它也会刺激我们的气管，然后导致一个咳嗽的一个反应、一个表现。所以呢，到底是哪些原因导致会出现这种慢性的咳嗽呢？那今天呢，我们苏医生也是给我们带来了一个道具，这些答案就藏在这些小球里，我们来一一揭晓。好，我们先拿出第一个小球来看一下。这个叫咳嗽变异性哮喘。这样一个病在慢性咳嗽里边，它可能占到了大概1/3。所以呢，经常我们要在临床上要筛查的话，首先要去筛查这个病菌，因为它占的比例高嘛。这样的病人，你在临床上，你要是问他说他来了说啊，我咳嗽3月半年了，然后你再问他你是咳嗽白天咳还是晚上咳，他就说啊，我晚上咳，我白天就好一些，或者我凌晨天快亮了，我就觉着咳嗽。平常的时候呢，对一些环境刺激物啊，然后冷热刺激啊都很敏感，或者说呢，到某一个季节的时候呢，然后他就咳嗽得更重。然后它就有这样的明显的一个季节性。那像这种情况，你有时反复问他说你有过敏性鼻炎吗？他说啊，我有过敏性鼻炎，我小的时候还有皮肤的过敏等等，就他会有这样一些主诉，那就是医生首先要考虑可能是就是这种咳嗽变异性哮喘，因为过敏性鼻炎和过敏性哮喘的这种发生几率特别的高，就我们有时候形象的说，过敏性鼻炎和过敏哮喘是一个藤上的2个瓜，只是说先出现过敏鼻炎，过后出现过敏哮喘，但中间还有一段它就是咳嗽。这段咳嗽的时候，它只是说它没有让你喘起来，但是呢，它也是你咳嗽的一些前期的一些症状了。如果你这些人，我能够通过一些方法早期发现的话，我给他一些正规的治疗，他可能就会延缓你到真正喘的这个时间。咳嗽变异性哮喘的典型特征：1. 咳嗽超过8周，经过一些常规的止咳治疗仍然不能好转。2. 胸偏也无异常。3. 有较明确的家族过敏史或伴有其他部位的过敏性疾病史，如过敏性鼻炎、湿疹等。
4. 多为季节性咳嗽，夜间或凌晨咳嗽明显，白天轻。专家提示：如果你有以上症状，一定要警惕咳嗽变异性哮喘。那在今天我们节目的现场呢，也有一位曾经这样的患者，那他呢在这里也跟我们分享一下他自己最真实的感受。主持人好，苏医生好我是04年到现在，刚才王女士说她咳嗽4年，跟我相比，她就小巫见大巫了。我已经咳嗽14年了。天哪，我觉得你都、本人都很年轻，然后咳嗽了14年。我已经是老咳嗽了，算是咳嗽老人了。这是在04年的时候，因为一次感冒过后呢，在冬季，感冒过后我就一直咳嗽了大概有5、6个月，然后一直当感冒治，一直也没好呢。转一年的是到过了春天的之后，就症状就好一些了，就不太咳嗽了。到了第2年的冬天的时候，就大概也就到这个季节的时候，就在10月、11月底的时候，一冷了，又开始咳嗽，然后又开始咳嗽，又以为是感冒嘛，就开始治疗，就这样反反复复的就一直持续了，每年就是咳嗽就按感冒治，然后就持续了到了得有6、7年、7、8年的时间，一直就是这样。有人说是不是得了肺结核？然后我去医院也去排查，抽了血、化了验，完做了说排查了说我不是肺结核，但是我不是肺结核，其实更担心，我怕更严重是吧？是更严重，是不是得癌症了呢？然后我就因为还比较年轻，年轻人现在得癌症的也比较多，我就特别担心，然后我就去查，也排了 CT， 查完了告诉我说不是癌症，然后就是有很多的，就是老人都跟我说你可能吧，这是老支气管炎了，只能就是老早预防，然后按时吃点药，吃点中药中成药、汤药什么的。我那时候喝都想吐，天天就实在是没办法。然后并且也特别影响我的工作，因为在办公室里边咳嗽吧，就影响别人的那个正常的思路，感觉非常的尴尬。可是忍也忍不住。对，但是真的忍不住这个，这是到3年前已经很重了。我夜里的时候咳嗽的时候，睡不着觉，然后刚睡着就感觉有人掐我脖子，我出不来气儿，就那种濒死的感觉，就好像有人拿被子蒙着我的脸不让我出气儿那种，就那种感觉特别害怕。我一睡着了我就害怕，我怕我一下子睡过去再也醒不了了。每天就是到了凌晨的时候2、3点的时候，我就开始坐着躺着靠在那个被子上，靠在墙上，我在那样一直等到眼睁睁等到天亮。我就特别怕，我这今天总算一夜过去了。差不多就在11月份的时候就去找宋老师去看了一下，宋老师就跟我说你去做一个就做一个叫激发实验，然后去查一个血，看看你这有没有什么症状。然后我拿出来那个结果的时候，宋老师说你是一个哮喘。你当时什么感觉？当时我就懵了，我说这不是哮喘不都是7老80人得的病吗？都是可能是我爷爷奶奶那辈儿得的病，我才30岁，30多一点点就得了哮喘，我觉得这个我当时特别不能接受。但是苏医生呢，他就说你要说你能不能接受，你先放一边，咱们最终先治疗。他就给我开了一个吸收的一个药物，让我说你先回去吸了大概1个多月，就开始见效了。然后每年我一直在这药我一直在用着，一直在吸，这2、3年到你看到现在，基本上从来也没放过，就再也没有那种濒死的感觉，就离我远去了。谢谢你啊，谢谢你的分享，也真的是祝贺你能够痊愈。其实他说的这个案例也给我们提示2点，可能很多人都跟他有同样的感觉。第一，比如说他没有特别明显的哮喘的症状，他没有那么喘不上气儿来，所以他就不觉得自己有这方面的问题。另外呢，还有人的常识就觉得哮喘这是一个老年病，是不是很多人都有这样的误区？对，在临床上哮喘的话呢，我们分成典型哮喘，或者说不典型哮喘。那典型哮喘呢，就是它反复发作的喘息气急，像这样的病人，我们可能更容易被诊断。苏主任告诉我们健康人的气道里黏膜上有一层粘液，像毯子一样覆盖在气管内壁上，医学上叫做粘液毯。粘液毯下是纤毛柱状细胞，当外界异物、灰尘等进入气道时，就会被粘在粘液毯上。这些纤毛像一排小刷子一样，从下往上向一个方向用力摆动，然后它们在用力摆动的过程当中，就会把那些有害的颗粒一直向喉咙的方向摆动。当喉咙处的颗粒物堆积到足够多的程度，人就会感觉局部有一些异物感，
会产生喉咙很痒，之后随着一声咳嗽，就可以把这些废物咳到嘴里，形成痰，排出体外了。但是哮喘这种病人的话呢，他的气道也有炎症，然后他当刺激你的时候呢，他这种分泌物就会增加，所以有很多哮喘的病人就感觉，哎，我痰多了呀。因为哮喘的病人可能60%多都是因为过敏相关，所以他很多是接触到过敏源了之后，刺激他的气道了。那么他的气道里边呢，就分泌这样的东西，然后呢，时间久了之后呢，他的癣毛会脱落。因为这个炎症老在刺激嘛，就那雨刷器没有。对，这个癣毛会脱落了，脱落了之后，你的这个排痰能力也会少了。你脱落下来之后，你那个黏膜下边的神经末梢就会显露出来。那这时候呢，你的感觉咳嗽敏感性就会高。当你一受到刺激的时候，你会比别人咳得更厉害。当你继续再严重的时候，然后你就说你分泌物也多了，痰不能够及时咳出来，就堵在你那个气管里。你的要是气道有炎症，你的黏膜也会水肿，让你的气道也会变得更狭小。当急性炎症哮喘发作的时候，它的气管外边的平滑肌也会有收缩。那么这三者齐下，让你的气管变得更细。这样情况下，就像人掐着脖子一样，它这个气儿就是进不去、出不来。那么你人就会被这种长时间的缺氧而窒息，导致生命的死亡。就是哮喘急性加重，如果不能够及时救治的话，就会有生命的风险。但有很多人呢，他是那种不典型的哮喘，对，就不典型哮喘呢，往往表现成是这种间断的咳嗽或者是胸闷，但是他没有明显的喘，只是说他对气道的损伤没有那么重，这时候呢还没有让他喘起来，但是他也是哮喘。你如果不按照哮喘去治疗，他久而久之他就会喘起来。所以很多人都觉着你诊断了哮喘之后我没有喘啊，然后你怎么说我是哮喘呢？我就给他开玩笑，那好，你等着半年2年之后喘了你再来，咱们再治，那时候就中了。他一听就这样，不行，我现在就得治。专家提示，哮喘需要规范长期的治疗，咳嗽变异性哮喘也是一样的。哮喘长期治疗才长期控制，可以像正常人一样生活。慢性疾病长治才能久安。好的，那接下来我们再来看一下第二个小球里面带给我们的是什么样的答案。导致慢性咳嗽的第2大主要原因是上气道咳嗽综合征。这个病呢，在以前叫做鼻后滴流综合征，也就是说，由于鼻部的疾病或者是喉部的一些疾病，导致一些分泌物，然后倒流到你的鼻的后部或者说咽喉部。然后刺激你的咳嗽，然后产生了一种这样的一个症状，我们把它叫做鼻后滴流综合征。但是在临床上就会发现，有一部分人他没有鼻后滴流的感觉，然后呢，但是他有咽炎啊，然后呢有鼻炎、鼻窦炎啊等等，然后他就表现成咳嗽，其他的症状很轻，但他就是唯一的这个咳嗽。所以有一些人是有鼻后滴流的感觉，有一些人是没有鼻后滴流的感觉。如果说把这2群人放在一起，都叫鼻后滴流综合征，有一些病人就觉着我没有鼻后滴流啊，所以现在呢就把这一组病都叫做上气道咳嗽综合征。是因为比如说鼻子发炎了，然后有一些分泌物下来吗？左边这是个鼻窦的，那个是一个我们的人的这样一个剖面，我们能够看到鼻夹，也能看到一部分鼻，看到咽喉部。那如果说这个人有鼻炎又有鼻窦炎，那就是说鼻窦里边会有很多的分泌物，然后它积满了之后，它就从那个窦口，然后呢流出来。但如果说这个没有积满的时候，它可能在鼻窦里边积存着。所以有很多人有鼻窦炎的人，他没有感觉鼻涕拉拉的这样的出。其实呢，你做一个鼻窦 CT 也能看到鼻窦里边很多的这样慢性炎症存在。假如说这个人他的鼻窦里边的炎症很多，或者说伴有鼻炎，他就会分泌物很多嘛。然后它不能够顺利的从前鼻腔擤出来，它就会后坠到后鼻道里边去。这时候呢，就会刺激我们的气管的上端，因为鼻子、喉和咽都在气管的上端。像这种情况下，它会刺激我们的咳嗽感受器，然后人会产生一个咳嗽的一个感觉。它这个比例占到慢性咳嗽病因里边大概是18%。那就说比例也不少，挺高的，也不少。那他们除了咳嗽之外，是不是还有一个典型的症状，就是因为鼻子有分泌物，是鼻子不通，会是这样吗？有一些人你去问他的时候，他会告诉你；不问他就说他认为我来看的是咳嗽，然后呢，我的鼻子不是问题，然后呢，你先给我解决咳嗽的问题。就像今天上午我接诊的一个病人，是山东来的小伙子，他就说大夫，我就咳嗽，我咳嗽有1年多了，
然后一直不好。我说那你还有别的问题吗？他说我有。我说你有鼻炎吗？他说有。然后呢，他说前2天还查了有鼻窦炎。我说那鼻子在治吗？他说大夫，我现在就是咳嗽，你给我解决这个咳嗽的问题。然后他的咳嗽就是声音特浅，就这样的一个浅的咳嗽。平常的时候对一些环境刺激也是敏感的。他这种咳嗽呢，就说还是以白天晚上都会有，但是白天咳嗽为主，然后呢晚上也会有。他就是总是觉着我的咳嗽你要来给我解决，鼻子不是问题。其实我就跟他讲半天，我说你的咳嗽是因为鼻子的问题导致的咳嗽，你把鼻子治好了，我的咳嗽就会好了。所以扭转他这个意识是非常困难的啊。这确实可能大部分患者都是这样想的，哪儿病医哪儿啊，他不会想到就像您说上下楼的关系。是的。我们来看一下第3个原因会引起慢性咳嗽，胃食管反流。胃食道反流引起的咳嗽呢，在慢性咳嗽的比例里边，其实占的并不多，大概是4.6啊，就不到5的这样一个样子，那就是食道反流为什么会引起咳嗽？食管的下端、胃的上端，我们叫有一个贲门括约肌，当如果说这个括约肌松弛了，胃是有酸性的嘛，对，胃内的东西它可能就会通过这个松弛的括约肌反到食管上来，然后呢，刺激你的咽喉部，咽喉部有一个咳嗽感受器，然后就会让人感到咳嗽。这个呢，它有的时候会提醒你去看消化科，因为它有反酸了嘛。但有一些人呢，他可能反流的位置比较低，他反流在食管的下端，但是这种人呢，他反酸的症状反而不明显。就是这样的病人，他反而是来看呼吸科，他就说我是咳嗽，然后呢，我老是在白天然后咳嗽。然后呢，晚上也有，但是呢，以白天为主，而且是直立位的咳嗽。有的时候说进餐之后咳嗽，你问他反酸吗？他说没有反酸呀，然后没有烧心呀，他只是咳嗽。就这样一群病人，我们把它叫做胃食道反流性的咳嗽。所以呢，对于任何一个咳嗽的病人，我们都要去查原因。每个人原因就是不一样。不能够随便来点止咳药，随便吃起来抗生素就没有完。职场健康课栏目由鲁南制药舒尔佳独家冠名播出，舒尔佳减脂减肥，健康到家。您在收看我们节目的同时呢，可以拿起手机扫描屏幕下方的2维码，关注我们栏目的官方微信平台，就可以进行互动问答，也可以了解有关节目的更多的信息了。好，我们再来看一下下一个引发慢性咳嗽的病因。好，这个病因呢是过敏性咳嗽。像这种呢，它首先也是有咳嗽比如说也是超过8周咳嗽不好的，你用照了个片子也是正常的。然后你去做肺功能检查呢也是正常的，做继发实验、舒张实验也正常，就哮喘也定不上。然后你做那个痰的嗜酸粒细胞的检测呢，它也不高。然后呢，查过敏原呢会发现某些致敏物是阳性的，或者说呢你问他原来可能会有一些过敏一些问题，然后你的气管是好的，然后呢加上一个咳嗽，我们把这样一群人叫做过敏性咳嗽。那这个是不是相对简单呀？治疗？相对简单，但是不能忽视。那比如说在最早可能这个人是鼻子在最前方，最先接触到这些致敏物或者环境的刺激，他会先表现出来流鼻打喷嚏。然后呢，这个我们大家都知道是过敏性鼻炎。假如说你不是良好的治疗，你的过敏的一些问题就会顺着你的气道往下走，那就会经过我们的嗓子。那有一些人是过敏性的咽炎，然后呢，这个时候可能就表现出了过敏性的咳嗽，然后嗓子嘛不舒服，再下一点就是气管，这时候可能表现是过敏性的咳嗽。但是这时候呢，你要去做肺功能的还正常。然后还没达到咳嗽变性哮喘的程度，但是如果你不去治疗，反复接触过敏源，然后时间久了，你的肺功能就会出现问题，这时候呢就会变成咳嗽变异性哮喘。那如果说这个时间段你又不去好好的治疗，然后呢反复的刺激，到了哪年哪月就变成了真正的喘息，叫做典型性哮喘。所以它们之间是有很多的联系。所以对于每一个疾病，我们都应该早期发现，早期治疗。不要说等着我喘了我才开始治疗，之前你也应该治疗。好的，我们来看一下第5个导致慢性咳嗽的原因会是什么啊？这个原因呢，太专业了，这个词儿叫嗜酸粒细胞性支气管炎。哇，支气管炎这个念都不好念。这样的病人的话呢，他也是以咳嗽，就是干咳，然后有的人有少量的痰，但是这样一个人，他照了片子也是正常的，他去做肺功能是正常的，他去做继发试验也是正常的，他去做舒张实验也是正常的，就说这一点他跟哮喘
就是不像。就是他至少肺功能没有受到影响。像这样一组病人呢，我们医生就会让他你去查个痰吧，就是让病人咳中心气道里的分泌物出来，我们再静下来分析你这个痰里边的细胞大概分类的比例。比如说你这个痰里边的中性粒细胞高了，多数是跟细菌感染相关。那么医生可能就会让你去抗细菌的一些治疗。但是如果说你是你痰的嗜酸高了，但是你肺功能是正常，偏的也正常，其他都是正常的，只有痰里的嗜酸高，它就是这个嗜酸粒细胞支气管炎、支气管炎，而不是哮喘。对，而没达到哮喘。好，我们再来看一下第6个原因，这也是最后一个原因了。这个原因是什么呢？是气管异物。什么样的异物呢？会在气管里？这个挺难。什么都可以掉进去。哦，真的吗？然后有一个45岁的一个女性，然后咳嗽有3年的时间。然后呢，在当地呢，就说近2年，就说除了咳嗽以外，然后近2年反复的得肺炎。而且呢，据说是在同一个部位得肺炎，然后就到我们医院来看了。然后呢，这个情况下，我们就觉着他不大像个恶性的疾病，因为他咳嗽3年了，他还好好的，也没说人瘦的像杆儿似的，然后呢，人还相对状态就是咳嗽。然后呢，但是他为什么老在同一个部位得肺炎？我们就得打一个问号。我们就给他做了个 CT， 看了之后呢，也是右下肺有一些这样的一些炎症的一些改变。那我们就说要知道这个部位到底怎么了，然后我们就给他建议他做一个气管镜，然后做气管镜下去之后就看到右下肺，然后好多痰，然后呢就把气管镜下吸痰，吸完痰之后呢就看他右下肺好像有一个什么东西，然后随着你的呼吸在上下移动。在肺里面，肺气管里边啊，气管里边，然后看的是上下移动。因为气管是光滑的嘛，它在气管腔里边有一个东西，这样上下跟着上下移动，我们就感觉像是个异物，但是看不出来是什么。然后我们就用气管钳下去夹，但是夹完了之后呢，一夹就碎，就夹出一小块来，小碎块夹出来看就看不出来是什么东西。然后后来我们就钳子下去之后呢，夹住这个东西，看来是夹住了。但是呢，你要是取出来，因为我们那气管镜的那个管腔取物管腔是很小的，你要是整个给它取出来就得碎了，要不然就被荡下去了。所以最后呢，我们就夹住那个异物，气管镜一起出，就把它给蹬出来了。蹬出来之后呢，挂着很多痰呢，也看不出来是啥东西。然后放到那个玻璃器皿里边，用盐水冲完了之后看，是一个辣椒圈儿。辣椒圈儿。辣椒圈儿的那个辣椒的那个辣椒嘛，切完了不是一圈一圈的吗？辣椒圈儿。然后呢，我们就觉着是这个东西导致了它那个地方老是感染。辣椒圈是带圈的嘛，它时常还会通畅。对。然后痰堵了之后不通畅了，就肺炎了。治疗一段时间痰出来了，哎，又通畅了。过2天这痰堵了之后又堵住了，太匪夷所思了，我在想。就说，那么反过来我就问这个病人，你啥时候吃的辣椒啊？他就开始想。他想起了3年前去亲戚朋友家参加亲戚的一个婚礼，去吃喜宴，然后当时是有辣子鸡丁，然后说是吃了之后呢，可能当时他就记着当时呛着了，就导致了这么长时间的一个咳嗽。那取完了之后呢，肺炎也好了，咳嗽也减轻了，然后高兴了就回家了。这是一个辣椒圈引发的这个灾难疾病。少吃喜宴，少吃辣子鸡丁。那其实它这是一个软的东西，对，这是个软的东西。这个好像可能对您这么一说呢，我们就感觉还能理解，因为说话呀什么不注意，可能就进去了。那会有那种也有啊，就说什么东西都可以有。那个再讲另外一个病人，一个病人大概是50多岁，58、59岁，就是咳嗽有1年的时间。然后呢，当时是以为就是咳嗽老不好嘛，他就以为可能是因为环境空气污染啊，或者环境不好啊等等的，他觉着我去美国去女儿家待一段时间，是不是就不咳了呀？然后呢，中间还去了美国待了半年，然后到了美国之后仍然是咳嗽，人那没有空气的原因了，咳嗽完了之后半年回来了，然后觉着这个咳嗽得要看一看，看完之后就问他有什么样的其他的不舒服，都没有，就是咳嗽，然后呢稍微有一点点痰。然后也没有胸闷，有没有咳嗽，也没有其他的。但是我们常规应该是照个胸片的，这是我们医生的一个常识，就是你咳嗽时间久了，首先要照个胸片。他就照完胸片之后，就看右下肺，然后有一个高密度的影子，然后呢就觉着
怎么就会多出来这样影呢？那个位置不应该有这种高密度的东西，因为那个密度就像骨头一样的密度，在那个位置的话，我们的气管已经没有那个骨头了，所以就感觉这地儿是有问题。那就是我们说要做个气管镜下去看一眼，到底是有什么样的问题。然后也是拿气管镜夹，推出来之后放在那个玻璃器皿里一看，就是一个不规则的一个骨性的一个物质。然后反过来还得问他，你啥时候弄啥东西了？这个东西进去，他就开始想1年前吃过鱼头泡饼，吃鱼头泡饼，当时跟朋友聊得很嗨，然后呢聊得很高兴，可能卡了一下，他记得很清楚，他就觉着哎是吃鱼刺卡着了，还回家喝了好多醋，他就认为没事儿了。那估计可能当时卡得高，后来卡下边去了，他就没那么难受了，就属于这样的情况。那取出来之后就不再咳了。所以这个教给我们一件事儿，就是吃饭的时候千万不要说话，千万不要聊天儿，是这样，你就安静的吃饭就好了，是这样，否则不知道什么东西就掉进去了。是的。那苏主任，刚才我们从发病率的高低来选择6大主要导致慢性咳嗽的原因。那除了我们今天讲的这些，是不是还有一些可能不是那么常见，但是也有可能会引发慢性咳嗽的一些原因？就是我们讲了那么多的慢性咳嗽，然后经过这么系列的一些检查，然后能会发现一些病因。那但是还有一部分人，然后你就是把现在临床常用的这些检查都做完了，然后按照这常见的慢性咳嗽的原因都排查完了，他就是找不到原因。然后大概这个比例能占到5%左右，那就我们把它叫做不明原因的咳嗽。现在呢，把这一群病人定义为叫咳嗽高敏综合征，就是多数见于老年女性。往往呢就是起初也是由于着凉感冒，也是平常对一些异味比较敏感，然后有时候一说话就咳嗽，一紧张就咳嗽。像那种病人就去给他对症治疗就可以了，让他别咳得那么难受，然后呢别影响了他的一些生活就可以了，缓解一下症状。他还有一些人呢，他就是这种恶性的疾病了，就是肺癌呀，或者说因为现在从这个发病的症状上来讲，有很多肺癌或者说早期的肺癌就是一个咳嗽。那就说如果说咳嗽很久。然后，如果这个人是一个40、50岁的人，又抽烟的人，咳嗽了，我们就去排查肺癌去。那就说一定不要放松这根弦。好的，那刚才呢，通过苏主任的讲解，我们发现有太多的原因可能会导致慢性的咳嗽。那说了这么多，到现在为止，我们还是不知道故事当中的这个王女士她究竟是什么原因导致了慢性咳嗽。所以现在我们一起来看看王女士究竟是得了什么病。在最近的一次求诊中，医生向王女士提出了一个奇怪的问题。医生问我说：“你之前是不是有鼻炎？”我说是有，然后也有额窦炎。大概是初1的时候吧，有一次就发高烧，之后也是没及时看，之后就一直有了额窦炎，有鼻炎。但是王女士十分费解，自己的慢性咳嗽与鼻炎又有什么关系呢？作为这个病人，就能够定鼻炎、鼻窦炎，还有咽炎。那它引起咳嗽的原因，就是由于鼻炎、鼻窦炎的咽炎，然后反复的分泌这样一些刺激物，对气管的上端造成了一个刺激，引起了一个慢性咳嗽。在医生的建议下，王女士拍了鼻窦 CT， 被确诊为上呼吸道咳嗽综合征。然后主任就给我开了一瓶药，好像是30多块钱吧，我吃了第3天，基本就不咳嗽了。等到1个星期之后，就不咳嗽了。我现在觉得我的生活还是挺美好的，然后能正常的跟别人说话，也可以不用戴那么厚的口罩，反正挺美的吧。那在这儿呢，我们也为王女士感到高兴，因为她经过虽然绕了一大圈吧，费了很多劲，但是最后总算是找到自己的病因，而且现在也治好了。那其实很多人可能都跟她差不多，就是我咳嗽就看咳嗽，然后想不到去看别的。所以那就像您说的，那我们如果是咳嗽了，我们应该按照一个什么样的顺序去做排查呢？首先就是我们先看咳嗽的时间。假如说你就是咳嗽1周、2周的这样咳嗽。然后先不要着急做检查，那你可能就是一个急性的感冒后引起的这种咳嗽嘛。然后大概3周左右，它可以自愈，或者说经过我们治疗一些感冒的药物、对症的药物，它就会自愈了。
但如果说你是一个亚急性的咳嗽，就3周到8周的这种咳嗽，它有人是因为你前期的病毒细菌的感染，对你气道黏膜的损伤，你的黏膜要修复，这个修复要长齐了，修复这个过程大概是6周左右，有的就是3周到8周。这个时间段的时候呢，有的时候我们也不会建议你做太多的去检查，你就先对症治疗就可以了。有的时候在8周之内就好了，你也免去了做这些繁杂的一些检查。但是如果你这个咳嗽是超过8周的，你前边都已经抗感冒治疗了，也对症止咳了，仍然没好，超过了8周还在咳嗽，那像这种病人，那我们就建议先去照个胸片，看看肺里有没有问题，然后有没有气管的问题。然后如果说胸片是正常的，那我们就应该让他先去做一个肺功能，因为咳嗽变哮喘是发生几率是33%最多的嘛。如果说肺功能正常，我们就做继发实验，如果继发实验是阳性的了，我们就倾向于咳嗽变异哮喘了。然后这时候你再去完善哮喘的一些检查，包括查过敏原呢，查诱导痰呢。那如果说你做了肺功能是正常的，继发实验也是阴性的，舒张也是阴性的，那这时候有可能是嗜酸粒细胞支气管炎，我们要去做诱导痰的检查。如果你的诱导痰的嗜酸高了，那我们可能要去按照这样一个疾病检查。那如果诱导痰也是正常的，我一查过敏原是阳性的，那些全正常，那我们就考虑是个过敏性的咳嗽，那我们就按照过敏性咳嗽去治疗。那如果这些都查完了都不是，那就反过来要问你的咳嗽是白天重还是晚上重，你有没有反酸烧气的感觉。有的人是说我以前被诊断过胃炎，然后食管炎等等，我现在没事了，我就咳嗽，我让你看咳嗽。其实他原来那个疾病有可能在复发，或者说呢他现在有这个疾病复发了，但他没有那个疾病的症状，只是有咳嗽这个症状。那我们对这样的病人还要建议他去做食道的一些检查，包括你做胃镜啊，还是一个24小时的一个pH 监测呀等等，来排查是不是胃食道反流相关性的咳嗽，然后再给予一些相应的治疗，这样就慢慢的把这些疾病排查完了。如果这些全做完了，哪个都不是，还有一部分人就是不明原因的，或者说咳嗽敏感性高的这样一群人，我们也是对症治疗就可以了，就千万不能够不明原因，不知道啥，然后就吃很多的止咳药，吃很多的抗菌药物，然后呢到最后咳嗽还不缓解。总是根据它的症状，然后我们从发病的这个概率哈，最容易导致的因素开始一点一点的排查下来哈。本栏目由鲁南制药舒尔佳独家冠名播出，感谢鲁南制药对本栏目的大力支持。好的，那我们今天这堂课呢就先上到这儿，感谢观众朋友的参与，谢谢苏主任，我们这堂课到这就结束了，下期同一时间再见。